各位喜欢一个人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方小树。哎呀，干嘛这么严肃啊？大家好，我是方小树，是梅先志。然后真的非常开心，大家对我们那么支持。然后听说现在我们在办那个天菜票选，对不对？天菜票选。然后刚才好像有听说，我现在的票数次于乙豪，是有点荣幸啊，好像就是第二名啊，但不能太骄傲，因为真的是非常感谢每个粉丝这样帮我这样一直帮我拉票。我真的没有办那么多的帮，我真的没有，我真的只有一个账号，自己我，而且我是投大字，我不是投自己。但 anyway， 真的非常感谢。然后其实我们这组其实每个男生都很棒啊，你看这。你看有那种胡渣超 man 的，有没有？有这种身材超好的，有没有？然后有那种哇，邻家男孩型，有没有贴心的？所以每个都是菜啊！你要我怎么选呢？所以我刚归咎一下，为什么我现在票数会暂时领先的原因，是因为可能大家都那么完美，我觉得可能要有一点点贴近人群，就像我是家常菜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可能大家会较薄的对啦呢，所以就是啊，不 ，anyway， 不管怎么样，大家要继续支持我们。哎，有人在画圈的，好，我要做结尾，十秒钟结尾，希望大家继续支持我们喜欢一个人，然后也要就是继续支持我们的天菜票选，然后啾咪，哎呀，我怎么了？哎，还是被亲了。